苏人的农村生活，看老妈今儿个做啥好吃的？我为了现在开锅，或者啥就着吃，到小面。经过几天暴雨的冲刷，难得今天天气晴朗，好天气配好肉抹麻袋。咱先磨个小刀，切肉更丝滑。作为一名以面食为主的西北人，吃肉主食少不了排骨刀削面，美得很。这我吃的排骨刀削面。剁骨头还得是斧头，先将肉分割成小段。日子不紧不慢，每天好好吃饭，吃肉不积极，思想有问题。再给它清水洗净，去掉一部分血水。一把玉米盒饭，起锅倒水，排骨冷水下锅，葱姜蒜高里头，来点料酒去去腥，烧至水开，捞取浮沫。用心做好饭，健康又美味。要想肉不发柴，捞出至热水，清洗干净。接着咱们锅中倒油，简简单单炒个糖色，倒入排骨，上色完成，放入葱姜蒜、干辣椒，一大勺豆瓣酱，炒香，放入炖肉大料，再倒入准备好的开水，排骨配啤酒，快乐加倍不用愁。小火慢炖1个小时，这波揉面的时间来了，碱面往里放，劲道又爽口。要想刀削面好吃，面一定得揉好、醒好。这个刀削面的面还有硬面。3揉3醒是基本操作，咱吃面的学问全是老祖宗的智慧。这面找的是要那两回煮，不怕太切点滚刀洋芋块，在甘肃人的眼里，炖肉不放洋芋太不讲究。青椒用于点缀，倒点倒入洋芋，再焖10分钟，洋芋熟了即可。青辣椒倒上，香迷糊了。最后开始削面，一夜落锅一夜飘，一夜离面又出刀。银鱼落水翻白浪，柳叶乘风下树梢。最后浇上肉汤，放上排骨，撒点葱花，抹麻袋，拾掇咱就开吃。干4小时。